大家好，我是广州盈科的陈国飞，我现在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震动异响诊断设备的一个使用。我现在呢是把这个震动探头接在我这个演示设备上面来探测它的一个震动。像软件这边呢，我现在11呢显示的就是刚才那个演示设备第一条轴的震动，B 呢这里是第二条轴，C 是第三条轴的震动。我们可以看到第一条轴这个震动非常大，那是因为我在第一条轴上面扎一个卡钴，让第一条轴震动的非常厉害。我们可以看一下，我在第一条轴这里是扎一个卡钴的，使这个抖动的更厉害。然后我们可以回到这个数据这里，这一段数据呢是我扎卡钴之后，你可以看到11就是第一条轴的这个震动的值是172 mg 的，然后呢前面这一段数据呢是我还没有扎卡钴的，可以看到我现在这个11呢这个数据是56.0 mg， 是比较小的，所以有这个设备的话，我们可以检测你的车辆查找震动源在哪里，然后呢修理前跟修理后有数据给你做对比，非常直观。谢谢。